一个案子代理费要了上千万，哪家企业能愿意啊？还不如趁着两家没有达成协议，去找明山谈判，降低期望值，能多挣一点是一点。话不能这么说，当初明山出的价格可比我们签的高多了，不照样没人愿意干吗？没有我们，他们连这2000万也拿不到。行，安律师，我所理好事，先回了。行，王律师，我欠你的，以后还，谢谢。70%呢，就是5000万，5000万乘以8%，扣除thorny的64，整点有总比没有强。哎，放心。哎呀，咱们两家谁跟谁呀？啊，放心，没问题啊。哎，好，哎，进来。孙总，陈律师来了。哎，我这来客人，有空再说啊。哎呦，打扰了。哎，你现在来是不是知道我今儿食堂蒸大闸蟹？一会儿别走了，在我这儿吃饭啊。我这厨子是从5星级饭店挖过来的，做饭一流。不，孙总，吃一点都不重要，我就是来报个喜讯啊。咱第一笔执行款到公款账户了。哦，是吗？这法院应该也通知咱们这边了吧？哎呦，通知了吗？我这也可能没告诉我呢。我不知道呢，肯定通知了，到账了。走，咱这边提供的信息呢特别准确，所以执行的也很顺利。还有啊，这法院也说了，明海这边呢，这剩下的欠款也会尽快偿还。太好了。所以啊，孙总啊，那你看按咱们的协议，我们这边的第一笔代理费是不是也可以尽快提出来了？着什么急呀？这不才头一笔吗？那协议里不就这么签的吗？要分批提取。陈律师啊，我们公司啊，真的是让这笔债务啊给拖垮了。哎，你看这么着行不行啊？你们的律师费放心，绝对没问题。但是这头一笔呢，你先给我打过来，啊，我好让安排正常生产的。这么多工人等着吃饭呢。这一条里面的，还有这一条和这一条，这些都是15年的吧？对，都是15年的。行，我再看看。这3位是我前妻。哦。那天我跟秋华我们看见还私下聊呢，说都长得特别漂亮，您眼光真好。谢谢。那徐老师能八卦一下？你现在不正在八卦吗？怎么？你是想八卦我们为什么离婚，还是想八卦我为什么有3个前妻？都想问。其实这也没什么奇怪的。其中有2位和我结婚的时候，我还是个公益律师，没钱，没未来，而且正好赶上我2次进看守所，他们陪着我受了很多苦，所以在我还没出看守所的时候，我们就离婚了。当时您在看守所里也没待太久吧？那他们这么快就要离婚呐？这很正常，任何一名女性在婚姻中都是独立个体。妻子没有等待丈夫的义务，这个你认同吧？说得对。与其陪着我受苦，我更希望他们好。而且当时他们也不知道我会判无罪。不过说实话，薛老师，我一直觉得您能被判无罪，有很大一部分原因是运气的成分在，所以我就一直不是特别理解。您当时为什么那么敢拒不认罪呢？这要冒的风险实在是太大了吧？
当时我在看守所的时候，没什么书是好看的，就这本裴多菲的诗集，勉强可以翻一翻。那句被读烂了的诗：“生命诚可贵，爱情价更高。若为自由故，两者皆可抛。”那时候，我突然读懂，所有人都劝我认罪，说只要认了，顶多判3年，出去羁押时间，最多也就蹲1年。连我当时的太太也劝我认。比起监狱，这些人的话更像个牢笼。我是一名律师，无罪就是无罪，我绝不能因为自由而出卖法律。法律是真理，自由不是。不过，当时您已经在里面待着了，那未来到底是怎么样，您自己也不确定。就那种情况下，您还认为法律值得不惜一切代价去维护吗？中国从古老的宗法社会走到法治社会，要走很长的路，要牺牲很多人。如果需要，我不在乎多牺牲我一个。需要我接个电话。喂，陈无良，什么事儿？说。罗正义啊，我心里边有点闷，我想跟你说说话。您都财富自由了，夜夜笙歌的主了，您还闷呐？你让我们这些打工仔怎么活呀？啊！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可搬砖呢，你别刺激我啊！又给人许州卖命了吧？他都不让你歇歇呀？您都说卖命了，还能有休息的时候？没事，你就别跟我这儿聊了。人徐老师正跟我上课呢，聊裴多菲呢。啊，真行啊，跟他工作2天，说话都矫情。这样吧，晚上8点钟，老地方见，好吧？我有事儿想听听你的意见。啊，那你请客啊？我请。得，挂了啊。哎，秋华，我发现啊，徐老师这人境界不是一般的高。怎么不是一般的高了？我刚才跟他八卦了一下他当年进看守所的事儿，我发现这人真是块硬骨头，宁可蹲监狱，他也拒不认罪。哎呀，人家这才叫坚守法律原则呢，哪像咱们呀，充其量赚点碎银子，当个钱串子。装什么装？他现在打官司免费吗？我看他跟我谈合同的时候挺能算的呀，钱都攥在自己手里，也没见要给咱们呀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人家当年知行合一嘛，坚守原则。他当年那2件事我看了，我怎么觉得不是这样？哎，那你觉得是哪样？他那2件事，准确的说，都在法律的灰色地带。我怀疑正是因为他精通法律，所以才钻了法律的空子。算了，既然咱们是从事法律专业的人，咱们就尊重法律的判决吧。这活干，说是加入他团队，结果成了给他扛活的了。这个当事人是怎么写的？看不清楚。跟他一样，不要冰。哟，这喝了多少呀？行不行啊？喝高了啊？还行吧。遇到麻烦了。这一出手就大几百万的律师，谢谢，大律师，还能遇到麻烦呀？你是讽刺我吧？他们打算赖我账。就你那当事人？嗯。对，就是他们。
这案子呢，起初是我代理的那个名山集团要告明海的，找他们追债，标的巨大，所以我就豁出去了，把我房子也抵押了，全投到这案子里边了。一审也胜诉了，但是这名山集团特别不地道，违背合同，背着我偷偷的跟明海谈判去了。而且我还发现啊，他不光赖账，他们起诉的目的呢，就是要用我这个律师去给明海施压，促成这次谈判。所以说，我陈硕就是一个被钓上的大傻子。哎，明白了。这笔巨款呢，就像驴脑袋前面那个胡萝卜，看得着吃不着，着急。急死了，所以啊，就找你帮我想想办法，用你的聪明才智嘛。那我能想到就两种选择，一个就是和明山硬刚，然后你就拿回钱款，可是呢，就是鱼死网破。那第二种呢，就跟人协商呗，差不多也能拿回来100万。现在拿了100万，哎，怎么选？那按道理说，合约签了多少就应该拿多少呗。可话又说回来了，100万还不够你花的。再说，就这2个企业背景应该都不简单吧？硬碰硬也不划算，也不是你的风格。我什么风格？钱串子风。你就不是一个跟理较劲的人，而且你吧也不是一个太能坚守原则的人，所以你赚的比别人多。陆云子，你是不是不知道陈若扬名立万的案子？之前一委托人想赖我钱，我就把他给告了，标的1块钱，知道吗？我不为钱，我就为这理儿。我当然知道了，方力宏曾经跟我跟秋华都说过。但是大哥了，他们俩的背景和标的能一样吗？一个人，一集团有什么不一样啊？嘴硬。哎，我这给你出主意，你也不敬我一杯。林子，知不知道我今天为什么找你来？你迷茫了呗？问我的意见。那天去万县，我就是一闭嘴司机，我就像一个赖皮狗一样，我在那儿黏着你，而你呢，就在那儿跟这个许茹不停的聊啊聊，完全不理我。今天什么意思啊？居然想脸出来陪我喝酒啊？你看，这还怪我了。那我不是喝酒也是跟你喝酒，我也没跟人徐老师喝的，对吧？哎，理解理解我吧。这顶薪是我们所的第1单大活，我这心里压力可大。再者说了，要跟徐老师这样的高手一起工作，我又特别怕露怯的一个人，就想什么都能做得特别好。你也是没见过什么世面，这许卓算高手啊？算吧。我觉得啊，如果这件事儿让徐老师摊上了，有人要赖他的账，那就以徐老师对这种法律的坚守和原则。就算他真的进去了，他要把这个理儿给争回来，学学人家徐老师，若为法律故，两者皆可抛，好吗？好什么呀？我为什么要向他学呀？他是不是整天就用裴多菲的诗在那给你洗脑啊？天天拿着民族英雄在那包装自己，给自己脸上贴金，这个自恋狂。但人家10几年如一日的对这个残障人士司法上扶持，是不是？打住！我告诉你，别给我提许卓，一会儿一个许卓，一会儿一个徐老师，没完没了。你怎么没的不能聊天了？别给我提了，行不行？王子，我跟你说，工作上要合作可以的，但如果是在生活上啊、情感上啊，
那要是你跟他合作的话，得保持点距离。如果非找一个男人合作啊，情感上可以考虑一下我啊。是看不见的云给我一笔，那一片洁白的说话行不行啊？Chen Shuo，我为什么非要跟一个人一起合作呢？我就不能自己单干啊？在生活上，我为什么非要靠一个人来证明我自己？靠一个男人？我是一个事业型的女性。再者说了，如果我真的是想找一个人，那我也要找一个儒雅的、稳重的、可靠的人。喂，哦，到了。啊，行，你在楼下等着他啊，我这2分钟下去。代价，爱的代价啊！再行100万，差不多了，踏踏实实的。这驴脑袋。走了。喜欢裴多菲是吧？赔给你看。是看不见的云给我一笔，那一片洁白的柔软的云朵，挣脱着风和雨，情和影的诉说，在云岸间来回的沉默的穿梭，一点微光会让它穿透那一片爱心的厚重的云朵，会笑那人世间的苦涩与过错，它懂我所有的笨拙和执着，在我们的天空永远为我守候。姑娘，你看啊，他把这弓呢这么拿着，把它弄到下巴颏这儿，闭左眼睁右眼，然后咔射出去。其实挺简单的，你自己练练啊。好。哎呀，这状态不对呀！昨天喝了多少啊？醒醒酒吧。罗英子的事儿啊，看错人了。我呢，从懂事开始，感情观就是万花丛中过，片叶不沾身。我对谁都不付出我的真感情。遇到罗英子以后呢，我知道完了，我乱了方寸了。但我真的不后悔，我心甘情愿。我在经历这么多事儿之后，对他失望。他心里边现在就只有那成功者的虚名啊、光环啊，不论我做什么，我想让他看到我的存在，他看不到。我想明白了，以后还一个人吧，我再也不对任何人付出我的感情了，我不再痴情，不再痛苦。你怎么就能确定人家对你无情？我非常确定，他现在满心都是那个沽名钓誉的小人。哎，这个女人啊，聪明一世，糊涂一世，这是常事儿。
你别看罗英子平时挺精明的，逃不过这个定律去，咱得给他时间，让他醒过来。醒过来啊！啊，那他醒之前我怎么样啊？我得在那儿化成一块望夫石，我跟他在那儿招手，哎，我在这儿呢，我等你呢。无不无聊啊？我闲的吧。反正以后啊，我要再犯酸，再犯痴，再犯傻，你该踹踹啊，踹醒我。嘿，我现在就想踹你，你现在不就跟我犯酸呢吗？哎，我觉得挺好的，我把我心里想说的我全都说出来，我开心着呢。以后我就做钱赚的，赚钱第一要务。没错。啊，那个20万我也转你了，你查一下。还有啊，今天给我提供的消息，值多少钱？你跟我说啊。今儿算了吧。哎，那你要非要给，那我多益善。张口就谈利，必是好兄弟。走了，哥。安叔，那个名山的事儿，别跟人家硬刚，把你该得的拿回来，剩下的钱能拿多少是多少。钱这东西，你这回赚不着了，下回咱们找补。关键是，别伤着你自己。我不是以前的陈硕，现在的陈硕只会刚。谢谢关心，哥啊，走了，慢点啊，电话联系。我也不给看。哎，先生，请问您找谁？我量证所律师陈硕，找你们孙总。不好意思，您不能进。我上次还能进啊？我们没得到指令。还得有指令。哎。哎，刘秘书，我陈硕啊，来找你们孙总，楼下保安不让我进。陈律师。哎，刘秘书，麻烦了。您怎么来了？来肯定是有事儿嘛。这上次来还让进，这次怎么不让进了？是防我？陈律师真会开玩笑。您今天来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是这样的，我一会儿呢就回所里边，会以我们量证所的名义给你们发一封函，要求从共管账户里面提取我们的第一笔代理费。你们这边没问题吧？不对啊，陈律师，执行款的事儿，孙总不是都已经和您说了吗？您先把那2000万打给我们，让厂里赶紧安排生产，只要我们一回血，钱少不了您的。不，话不是这么说，刘秘书，咱这不是买菜呢，说我买2斤茄子，你饶我1根葱，咱得按合同办事儿，这事儿你做不了主，我去找你们孙总。哎，陈律师，孙总在谈事儿，今天谁也不见。谈事儿呢？跟明海吧？那你们违反合同了，我更没见你了。不是你们违反合同了。先生。陈律师，今天真的不行，要不您看咱们改天？不至于吧？孙总怕见我？还是说这钱你们压根没打算给啊？钱的事儿，您回头再跟孙总沟通吧。对不住了。师傅，明山集团怎么样了？应该是背着咱们跟明海和解了。刚才我去了一趟明山，保安给我拦外边了，压根就没见着孙总。这帮人真的背信弃义。夫人，赶快起草一个函发给对方，让他们履约，把第一笔钱赶快给咱们打过来。我算了一下，应该是500多，562.47。行，不用点了，这小数点全都省略后边，就是让他们赶快把钱给咱们就行。起草好函之后，给我审一下，没问题的话，盖章给他们寄出去。我现在通知孙总。师傅，还有个事儿，明山集团发了一份催告函，你看，说让您把2000万执行款从公款账户打给他们。这函都发到咱律所里了。这什么事儿啊？这欠债比催债的还急。陈硕，你到我办公室来一趟，我跟你说点事儿。啊，行，我这就去。哎，我刚才说的是不是马上起草个函呢？愣着干嘛呢？这事儿我知道。哎，哥哥毕竟比你多吃几年饭，所以这些事儿我也早想到了。越是这个时候，咱越不能着急，千万不能拿鸡蛋去碰石头。现在执行款已经到了公管账户了，我觉得咱们该提，该提多少提多少，
这是要告诉他们，咱们不是吃素的，咱们有办法治他们。但是提出来以后呢，咱们需要马上跟他们谈判，重新起草一个补充协议，商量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价格。不行，名山不是一个普通的民企，人家有背景，咱们不能跟他们硬刚。咱们从共管账户里提出这笔钱，咱已经足够了。咱是律师，律师靠什么挣钱？靠的是时间。你现在把大把的时间浪费在这个案子上，有这时间，你早从别的地方把这钱又挣回来了。韩律师啊，我特别感谢你掏心的跟我说这些话，但是这个案子呢，是我主导，我说的算。我现在告诉你我的态度，我会跟明轩杠到底。他们欠我的钱，我会一分不少的要还。至于你的那份，你不用担心，只要到了账，我会一分不少的转到你的账户上。行了，走了。哎呀，明山不同意啊？没说不同意，反正就是装傻。我去找四明山呢，保安开始不让我进，后来呢，秘书是下来了，但我问他什么吧，含糊其辞，说自己做不了主。反正我肯定是表态了，我说我要给他们发函，让他们按照协议呢支付咱们第一笔代理费。但他们没有听。今天呢，又来了个催告函，要求咱们配合他们把这2000万的执行款给他们转回去。那你什么考虑啊？我是想方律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所里呢给我出一授权呗，我就去银行把他们手里边那优盾给他挂失了。我是律师，我做什么呢都是为了保护咱们所和我自己的最大利益。行吧，那你去张震那儿开一个。二爷，我出去一趟啊。师傅，好歹有事我去吧。这回这个优盾可保存好了。好。我是您助理，有什么事我们应该一块担着。你把信给我，你放心，谢谢啊。哎，不客气，保存好。再见，安总。肯定保存好。这事儿后边会闹成什么样还不知道，我不想沾你身啊。听。陈律师，扣完所里的呢，还有448万，扣完税之后呢，全部转到您的账上吗？20%呢，您帮我转到韩志通律师的账户上。啊，还有，我明天呢要出去休个假，您这边要方便的话呢，就帮我通知一下明山这边，就说按照协议呢，我们把我们这边该提的都提完了，剩下的都是他们的钱，随时可以转到他们的账面上。那个陈硕说他已经发函给明山了，要求按协议分配，这个事儿你知道吧？他跟我说了，不过明山没搭理他。这案子是你俩一块儿办的，你打算怎么办？陈律师，来。哎，有事儿啊，汇报一下工作，方便哈。啊，那个明山的钱按照比例已经提了560万到咱们所的账户了。那按照我跟所里签的协议呢，我提80%，就应该是448万。这钱能提不？没问题，把税留下，其余拿走。韩律师，咱虽然分了448万啊，但是这前期所有的成本100多万呢。哎，这一下就变脸了，别紧张，这钱这次我不扣了啊。这你那20%按比例转你账户了，自己查查。好，哎，不，那个这个成本不交这不合适，这样，我给你再打回去30，算是成本了。真的不用了，前期你做了很多事儿了，韩律师啊，我谢谢你。真有心算的话，下次好不好？还有个事儿，方律，想休个假。没问题，把所里的事情交代一下。我反正所有事儿都安排好了。还有就是执行的事儿呢，剩点尾巴，
跟法院也通了电话，他们说没问题。好，那我走了啊，待会儿了，诸位。啊，还有冯律师，那个我度假的时候手机不开的。就这么一个案子，他就赚了几百万了，还是第一笔呢。就是，凭什么呀？咱们办的案子才能挣多少钱啊？哎，他那个案子就开了1次庭吧？提成比例也是所里同意的。咱们都是搞法律的，咱要点契约精神行不行？哎，老韩你要是眼红，你也可以这么干啊。先走吧，改天啊。哎，崔老师，我车跟着您车啊。没事，你坐我车就行。我们俩怎么聊碍着您什么事儿了？你跟徐老师，你俩，谁跟你咱俩呀？有完没完呀你？够烦。现在明山和明海啊，偷偷的谈判了。明山现在玩的是缓兵之计，把你给坑了。明山不是一个普通的民企，人家有背景，咱们不能跟他们硬刚。100万还不够你花的，硬碰硬也不划算，也不是你的风格。我什么风格？钱串子风，你就不是一个跟理较劲的人，而且你吧也不是一个太能坚守原则的人，所以你赚的比别人多。他心里边现在就只有那成功者的虚名啊、光环啊，不论我做什么，我想让他看到我的存在，他看不到。然后我也要找一个儒雅的、稳重的、可靠的。总会有光一束，不再问该往何处，该去何处，在这条无尽的长路，他怀抱着。师傅您好，我叫陈硕，在网上预约过咱们这儿的课程了。你好，那我先带你去宿舍收拾一下。对，这手机要上交，你知道吧？没问题，现在给您。不着急，等您收拾好，先跟我去吃点斋饭。哎，走吧。有劳了。孑然一身追风的路，我们各自孤勇的旅途，总会有光一束，不再问该往何处，该去何处，在这条无尽的长路，他怀抱着，倾听着我的理想与归处。哎，夏叔啊，那老韩那边还没消息呢。我上周末刚给他打过电话，说是还没回来。不会吧？这取什么证需要1周的时间呢？他说出了点小意外，让我们再给他1周时间。这老狐狸不会耍我们吧？不会吧？这刘建明不想上法庭是真的吧？那既然不想上法庭，就只能跟我们谈判了，该不会再做点什么别的了吧？行吧。哎，那我先走了啊，卓越所那边工作还没弄完呢。行，走了，拜拜。春华，我先去卓越所了啊。哦，拜拜，拜拜。不对。喂，罗姐。哎，夏叔，你查一查刘建明在网上发的最后一个帖子的时间，看看有没有超过5年。好。2013。罗姐，
你快回来，我们果然被骗了。罗姐，你快来看。肖楠楠读大3的时候，刘建明在他学校网站上发布了一篇新好女语录。你看这日期，2013年3月1号，正是这个行为彻底摧垮了肖楠楠。第2个月他就退学了。今天是3月2号，诽谤罪最高刑期是3年以下，法定最高刑为不满5年有期徒刑的，经过5年便不再追诉。今天已经过期了。果然上了这老狐狸的当。他应该是算过追诉时效的，当时应该还差半个月不到。他当时就找各种理由拖着，现在终于拖过了。钱叔，你跟我走，去找他。啊。哎，你们现在去找他有什么用啊？没用也得找啊，总不能就咽下这口窝囊气吧？走了。罗律师，夏律师有事儿吗？啊，找老韩。哥，哎，不是什么情况啊？对不起，韩律师说他有案子没空，2位还是和他约好再来吧。好，那你通知韩主任，我现在去停车场看他车在不在。他车要是在，人还不出来，那就别怪我了。呀，罗姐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告诉老韩，我给他1分钟时间。这干嘛呀？给我开开呀！罗姐，怪我，你和秋姐一直在忙卓越所的事儿，这事儿我应该想到的。别说了。我们车在那边，我知道。喂，你好。哦，我这是在良城律师事务所这个大厦的地面停车场，有一个车跟我车发生剐蹭了。啊，他的车牌号是北 A03088。啊，您能通知一下车主，让他下来，我跟他商量一下赔偿的事儿，好吧？我就在他车旁边等着他。哎呀，等着吧，胖头鱼马上就下来。别看了，韩主任，你觉得你这样合适吗？英子，我现在觉得你太可爱了。哎，这就像2个人上了拳台，你告诉我哪拳合适，哪拳不合适。这个案子已经过了法定的追诉时效，确切的说，现在已经没有案子了。你现在应该做的是听从我方的建议，让当事人双方成为好朋友。我那个不成器的侄子正在跟他老婆闹离婚，如果肖小姐不嫌弃的话，我觉得他们说什么呢？什么叫不嫌弃的话呀？你说的是人话吗？我虽然不说人话，但是我没有不干人事儿。你说你为了屁大点事儿，代理人家搞刑事自诉，结果过了追诉时效你都不知道，你说你干的这是人事儿？你还好意思跑到我这儿来踹我的车？我告诉你，真踹坏了，我就告你个故意损坏财物罪。走。罗姐，你别生气了，都怪我。我就不配当律师。你说这追诉时效这么敏感的事儿，我竟然给疏忽了，还输在老韩那样人手里。回来啦？啊，没有结果吧？秋华，今年这年终提成啊，我不要了，我就是一头号大傻瓜。别慌，也不是毫无希望。对诽谤这种行为的追究，很多观点也认为可以从行为终止日起算。我刚才查了一下，刘建明虽然没有再发新的帖子了，但他之前发的帖子一直都挂在网上，到今天还能搜得到呢。所以说，他对肖楠楠的侵害就一直持续。从这种意义上说，追诉期时效就并没有过。我知道，我在路上也想过了。可是谁知道法官会如何认定呢？对方一定会坚持侵害在5年前已经终止了的。那咱们就打打看呗，咱们尽力。可如果肖楠上了法庭，
最终败了，不是对他又有新的一次伤害了吗？哎呀，我这越想越觉得自己不可原谅。这刑事自诉本来就很难打，还被这老韩给摆了一道。咱们还是得把这些情况如实的告诉肖楠楠，看看他自己怎么选择呗。我给肖楠打电话。实在是对不起，是我的疏忽，我向二位郑重的道歉。是这样啊。肖小姐，杨先生，关于你们这个案子呢，我们3个也会经常在一起讨论，我也经常受到他们2个人的批判，但是今天我还是想再表达一次我的观点。这个案子，就算是能够立案上庭，法官认定侵害仍然在持续的可能性也比较小，也就是说，肖小姐很有可能在面临之前的伤害没有得到法律的抚慰，又会再一次得到新的伤害的尴尬局面。所以，我还是坚持我的观点。肖小姐，与其求助于这个世界，不如求助于自己，逼着自己在伤害面前强大起来。我决定了，我要打这个官司。雨怎么迷上了眼睛？等待一束风来把它唤醒，肩上的太阳和雨水的重量，他不曾提起。雨飘飘荡荡，不着痕迹，轻语之间，它来去不语。我习以为常的宁静，是看不见的云给我隐蔽。那一片洁白的柔软的云朵，挣脱着风和雨，晴和阴的诉说，在明暗间来回的沉默的穿梭，一点微光会让它穿透。那一片爱情的口中的云朵，微笑那人世间的苦涩与过错，它懂我所有的笨拙和执着，在我们的天空